今天难得的好天气哎，难得在白天出门，以前都是晚上出门，现在白天出门。其实今天的预想太多了，然后变成说哪里都不能，哪里都没有去。我今天本来想要去台中，然后又想要去基隆。看鱼饵不足，干靠背。虾子。然后昨天又弄得太晚，然后就变成今天吵到下午。我今天其实11点多就被吵醒，那可是赖床赖到刚刚才来。这样上捷运其实蛮怪的。北车哦，北车我们要去哪里呀？有没有推荐的东西吃啊？我真的是已经想不到我要吃什么了。30块的板桥，新埔坐到台北车头爱30块，嘛是贵啊。我觉得大众运输工具真的是还蛮贵的。我真的是不知道去哪里耶！我的天哪！哦，很头痛哎。好，我们先走上去好了啦。北投泡温泉哦，好像也不错哎。吃火锅，不知道吃几百次火锅。这个好像蛮酷的哎，可以上去做餐嘛。3重客运，不知道往哪里啊？痛的，我看到蛮痛的。还是我们去北车2楼。我看一下那个，回来，应该回来。我们去北车2楼好了，好不好？去北车2楼吃东西好了。然后等一下再带你们去一个我今天看到想去的地方。2楼怎么上去啊？这边有没有楼梯可以上去？怎么下去？那边又下去，那到底是要多少钱？上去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北车2楼，其实说真的，这边的东西应该就是大同小异。哦，感觉很厉害，感觉好像不错，又好像很普通。我觉得我们要再给他一次机会吗？他不便宜，他一个要对看。469，470，470加一层多少？470加一层510，500多哎。这我吃过一次，我觉得它很雷很油啊。好，我们再给他一次机会。那个是之前是没有实况过，不过要看一下我口袋有没有。看一下我口袋有没有。光剩我好像剩500多块而已。然后我刚刚全部拿去加值。够哎，零钱够。你看我里面完全没钱，空甜金卡，无敌甜金卡。他等一下我一位，他会不会请我坐这边？那我一位吗？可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有这个东西，所以可以稍微大一点点而已。不好意思。看他们会不会给啦，我觉得。可是点上的话可能会有人并出。哦，好 ，OK。他等下人多的时候可能会并出去。好，谢谢。并出的话就是他4人桌，他会帮你做在这里。哦，好，可以啊，谢谢。不好意思。介绍一下他们菜单哦，他们就是什么江户前天冻套餐，然后469，然后经典上天冻429，然后什么天冻，谢谢。他们茶可以冻，它里面就有蛋，然后我应该会吃这个啦。他刚好介绍，其实就最大的差别是新鳗，这是新鳗，然后这是喜鱼，喜鱼就是所谓的 kiss。如果你在吃寿司有时候会吃到的话，就是那个叫做 kiss， 这是喜鱼。然后这是菇类的，这个是菇类的。
这是菇类的。然后价位的话，分别是单点的话是420跟429，没有380跟350。你好，我要点餐。我要这个套餐。这个套餐。对，这个套餐。那就好了吗？对。好，等我一下哦。谢谢。腌制的萝卜。紫色的萝卜，这是腌制的，应该是紫苏萝卜啦。谢谢。这个是紫苏萝卜，这是牛蒡姜丝。好，谢谢。这是牛蒡姜丝，试试看。哦，那个牛蒡味，我知道姜丝的味道比它的牛蒡味重很多。它默默的也开了4间店。我记得最早他们来台湾之前，来台湾的时候，找了一狗票的那个部落客来宣传他们店，然后造成大排长龙，然后各种文章在网络上各种文章，然后是怎样？点餐现在几分了？单子上面写6.8分，现在都已经不是4.8分，现在都已经4.25分了，还没炸出来，是鱼还在钓是不是？鳗鱼还在钓是不是？新鳗还在钓，小菜都吃一轮了。谢谢，谢谢。汤匙有需要吗？汤匙好啊。需要帮你介绍一下吃法吗？哦，好啊，谢谢。沙屋的部分已经帮你淋上祖传酱汁了，是。可以搭配前面的柚子皮做使用，口感会比较清爽。是。吃到一半再把中间的温泉蛋化过，让蛋汁跟月光泥搅拌一下，口感会比较滑顺。是。这边提醒您，酱汁会容易沉淀至碗底，那记得搅拌才不会太咸哦。对，这样3点都到齐的，稍后吃饱有需要上边品再跟我们说一下。谢谢。对，谢谢哦。所以我说那个酱汁，今天有大碗，这样算大碗。要这样吃法嘛，就是嘴巴张开始吃就对了，你他妈给我吃。糯米椒，真的有就知道这个一定。刚吃的那糯米椒，这个是什么？啊，这是干贝粘在一起的那个。就是很多小贝柱粘在一起的。哦，你们看过干贝？看这个干贝。然后它那个酱汁都在下面，看那个饭下面都是深色的，然后上面是比较白。你们以为很大碗吗？没有，它碗很浅，碗非常浅。我这是一般很常见的炸虾。不得不说，我觉得他们有在进步啊，他们有比之前我来吃的时候好吃。我们把东西夹下去，让你们知道。不好意思。这是很好吃的炸海苔。谢谢，不好意思。他厉害就是这一位新鳗。它好长哦，跟我一样，跟我差不多长。你看看它的饭多浅，它饭很浅，你看它的碗只有这样哦，它碗只有这样，然后碗那么大，然后饭只有这样。然后把蛋，你看这样子，那个蛋黄，你看那个邪恶的蛋黄。然后我前面是他们的那个出餐口，然后他们店员在那边看我。然后我挖下面的饭给你们吃，可能这是他们下面的饭，你看就是这样，都沉淀在下面。我以前来啊，对他们印象最深刻就是出来炸海苔，非常的好吃。这次不知道如何。我们听这个声音，
那个脆度。而不得不说啊，还是偏油，而且它生意很好哎，虾子给2尾。我是说真的，我必须说，我个人没有很爱把蛋黄，就是半生熟的蛋黄加在饭上面。有人觉得很好吃，可是我觉得我不喜欢这样。然后它的心瓣上面有附这个柚子皮，就是让你解腻的，解油腻。我们来吃主角，超长血子鱼。血子就是日本的说法，那台湾叫新鳗，新鳗就是河鳗，好不好？很腻，而且会比较饱足感，所以我应该就等一下去走走吧。茶里面2个黑豆是他们的特色，黑豆茶。我觉得它的炸鳗鱼，它的炸新鳗，跟它炸到这个新鳗该有的软嫩口感都已经没了，我觉得有点惨。碗超甜，然后你看超甜，知道吗？哦，趁这个机会教学一下，有人常常汤这样上来，可是你会发现打不开，开不起来，因为它吸住了。然后这时候你就是这只手用大拇指跟食指这样压一下，然后它就可以开了，非常的轻松。那个味噌汤应该很普通的，你就是这样用稍微用力压一下。不错，叫妹子服务生帮忙开也是一个好的选择，我觉得比自己开还要好。谢谢。柚香雪酪双麒麟，谢谢。餐点到时哦，加油。谢谢。柚香雪酪，所以它是什么概念？柚子的香味，然后做成雪酪拼起这样的概念。它旁边这是花生吗？它旁边有这个粉，居然是柚子，它是柚子皮干的，好厉害！它旁边有那个一颗，这是柚子皮干的。我觉得这甜点可以耶，这甜点就是吃了他们的冻饭非常腻以后呢，吃个甜甜的解腻。这样要516啊，516。拜拜。我刚刚有进来吃之前有讲说，我上一次，这是我第2次来吃，我第1次来吃就是觉得它吃到最后非常的油腻。那我觉得这次的吃感想差不多好一点点，也是还是蛮油的。我觉得是它可能炸法有微调，可是它的炸物的含油量还是我个人觉得还是太高，所以吃起来负担性，我觉得那个沉重感还蛮重。如果要给分的话，又加上它500多块，我应该会给个应该6分吧。我觉得你们可以试试看，然后可以试试看，可是不用特意来吃。